你可知师尊喊你都是喊小长庚啊？哎呦，颇为亲切。哦，李长寿眼前一亮。哦，那没事了。老爷还说什么了？让我们找你多联络感情。赵公明拿起果盘中的凡俗瓜果，吃的是津津有味。师尊说道门将有大劫，只是天机混乱，圣人也没办法窥到大劫的真相。师尊又去混沌海中搜寻宝物了，应该是想找混沌钟吧。开天三宝唯混沌钟未被师尊所得，这其实一直是师尊心底的疙瘩。当年师尊成圣后，差点就去辟了妖庭，还好是被大师伯拦住了。这位通天教主当真是真性情，且豪气冲云天呐！老哥，你听闻大劫之事也不紧张吗？劫难来去早已经习惯了。哎呀，从远古至今若是没有天道降下的一次次劫难，多少生灵要枯坐修道，直到与道相融啊！如今咱们道门三教有3位圣人老爷，有劫难也不会出太大问题的。长庚你还年幼，尚未经历过大劫。大劫来临时那场面，洪荒5部洲都会被肉眼所不能见的劫运笼罩着，推算占卜之法通通被压制，闭关之生灵也被大道的震动震醒，谁都不知心底泛起的念头是否就是劫运作祟，要拉自己入劫。这巫妖大战时咱们道门弟子大多都被天道告诫，不可胡乱下场。也就玄都师兄是上古最老的纯阳人族，本就算是在劫中，关键时刻顶着人教数件宝物，就直接跳到了武装观前，对那东皇太一话都不说，直接开打。有混沌钟在手的东皇太一那是能硬汉圣人老爷的狠人呐，结果被大法师初登场的一战直接打退了。赵公明说的眉飞色舞，津津有味，话锋一转又问：上个劫难人教站出来的是大法师，这次劫难莫不是就是长庚你要站出来了？李长寿笑着摇摇头，老哥可想过劫难为何而生？远古至今大劫为何而生，众说纷纭，师尊也曾透露过1、2讯息。有个公认的说法，就是天地容纳有限，而随着生灵数量的增长，实力提升，就会造成洪荒天地不稳。比如灵气，灵气的诞生有一个较为漫长的过程，这里指的并不是灵矿，灵矿不过是灵气聚集的玉石，越来越多的灵气化作法力修为，被炼气士用来提升自身，天地间的灵气就会渐渐消退，从而令天地生变。天道为了阻止这般情形发生，就会降下大劫，压一压生灵之力。李长寿缓缓点头，仔细思索一阵，这些道理他自然听说过，但是联系到大法师所说的玄都城战事，又有不同的感悟。生灵之力若太低，就会引起外魔窥伺；生灵之力若太强，就会让天地无法承受，从而酿成天地衰退的苦果。像人族这般不修行可稳定生存，修行可以成为高手护卫天地的种族，确实是最符合洪荒天地。万物均衡之道，或就在此间。李长寿闭上双眼，不自觉就要悟道，但他又想到还有要事要商量，就只好将感悟暂时封了起来，回去再慢慢品味。老哥，三教虽强，但是咱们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放心，老弟你就安心的辅佐天庭把重心放到谈情说爱上，放在改善三教关系上。截教这边有事自会及时告知你一声。对了，你啥时候去三仙岛逛逛啊？万事急不得，我如今刚与仙子分别，早早过去探望，容易扰乱了彼此道心。老哥，你未来几十年可有空闲？赵公明身体侧倾，低声道：许我出手做了那妖族太子，
说做未免太过刺耳了。李长寿也侧倾过去笑道，这是我觉得他若不除，今后定是个大患。我打算在玉帝陛下历劫回天庭时就立刻上奏，对北周边界的妖族全面用兵。如今那妖族太子与西方教再次联手，保不齐便有西方圣人弟子暗中出手，到时也必须有足够分量的大能为天庭镇场子。你都开口了，为兄能不帮你吗？赵公明低声道，我独自出手啊，怕是不稳妥，不如再喊上多宝师兄和金陵，我们仨一同出手，除非西方有老爷下场，一应情形都能应对。哎呀，只不过老哥有需尽管开口。你看啊，是不是能编本什么情话大典什么的？师尊让我们在教内啊搞一搞道侣之风啊，虽说小半同门啊都颇为聪慧，但大半都善修行而不善此道。若是长庚你能助一臂之力啊，都是自家人，也不该说帮不帮的，有事喊一声就行了。这老哥怎么比之前贼了这么多？爱情果然能让人成长，尤其是失败的那种啊。这有什么能不能的呀？我抓紧时间编一本就是了，定会倾我之能细细打磨。老哥，我打算对玉帝陛下谏言，立天庭客卿之位，再正式请老哥和多宝师兄、金陵师姐为天庭站台，如何？我自是随你安排呀。他们二位稍后我为你探探口风，多宝师兄应不会拒绝，金陵倒是不喜欢这些。阐教那边也需知会一声，免得又起什么争端。老哥放心。李长寿的目光瞥向侧旁，2次了，赵大爷喊金陵圣母都是直接喊名字，后缀都没了，这里面8成是有问题的。但是李长寿也没有去八卦，与赵大爷继续谈天说地，聊起了北周这一次天庭与妖族之战。日光洒落在内堂边缘，屋内渐渐地亮堂起来，厚厚的阵法光壁内回转的笑声也是越发开朗。赵大爷送来的圣人笔墨，李长寿打算放在小琼峰密室中，算是给自己一个告诫。通天教主这一幅笔墨蕴含的深意，李长寿也不敢说自己能够完全琢磨通透，但总有一种被诛仙4剑架在脖子上之感。在洪荒谈一场被圣人关注的恋爱是什么体验？送走赵大爷，李长寿的心神就归于天庭水神府，处置着妖族大战后续诸多事务。庆功是不值得庆功的，这一次不过是跟妖族一次硬碰硬，后续可能还会出现更大的摩擦。通天教主已经推算到了道门大劫，估计西方教的大教主也推算到了，此时西方应该会收敛自身锋芒，坐等大劫降临。当然，如果他们推演出的讯息足够多，可能会继续走老路子，激化阐劫两教的矛盾。燃灯等二五仔就成为了一枚枚分量颇重的棋子。我现在需要做什么呢？李长寿的手指敲了敲桌面，摊开一张奏表，看着其上写下的妖庭余孽12宗大罪，仔细审阅了一遍，足以在大义上置陆压道人于死地。作为3大观测实验之一，陆压道人如果真的在大劫来临前被抹杀，那封神剧本大改变成必然。就怕天道会再选中另外一人或者是几人填充陆压道人的戏份。收起奏表，李长寿刚想去庭院走走，先时就捕捉到了水神府外驾云来的小仙子，正是一直在瑶池坐镇的龙吉。看他眉角带笑的模样，应该是过来道贺庆功的。正此时，水神府的别院中，几名天将将灵珠子喊了出来。按照李长寿定下的规矩，隔3差5就跟灵珠子切磋切磋。
灵珠子的变化可以说是十分的微弱了。此时穿着长袍，秀气的小脸儿带着少许期待，最起码已经少了一点点腼腆。李长寿的眼前浮现出了龙吉与灵珠子站在一块的画面，仔细琢磨又是一阵摇头，哎呀，实在是不搭呀。老师，正如此瞎想着，那身着短裙的少女已经是轻盈的落到了李长寿身前，俏生生的抱拳行礼。弟子来给您贺喜了。她今日的短裙倒是颇为别致，自下而上，宛若晚霞自远而近，有一种渐变之感。李长寿多打量了她两眼，龙吉脸蛋微红，却微微点脚，喜道：老师这次当真厉害，歼灭了妖族如此多精锐。若是父亲归来，不知道会如何奖赏老师呢？李长寿正色道：此功当属天庭将士奋战，莫要乱说。哦。龙吉吐了吐舌尖：老师，您在看什么呀？啊，那位妹妹生得好清秀，是跟着老师修行的弟子吗？李长寿差点笑出声来。啊，她是灵珠子，阐教高人太乙真人的弟子，来我这儿住一段时日，你莫要与她太亲近了。是，弟子遵老师教诲。龙吉轻轻皱眉，仔细思索，自行在心底补充了几百字分析为何李长寿会让他不要跟灵珠子太亲近。莫非老师是怕我对灵珠子有什么情愫？龙吉脸蛋一红，眼巴巴地看着李长寿。李长寿倒是难得的误会了一次，正色道：莫要多想，灵珠子来此地是为了完成让自己更有阳刚之气的修行之路，当前阶段还不能与女子有太多接触，等到下一个阶段需要柔弱女子激发她保护欲和责任心时，我自会请你出手。龙吉不明所以，晕晕乎乎地点头答应一声。李长寿温声一笑，让龙吉进屋，开始检查此前布置的功课，这让龙吉颇感头疼，一阵叫苦不迭。玉帝和王母不在家，教导龙吉之事，他李长寿也不敢松懈。顺便李长寿也要看好龙吉，免得他遭人算计，不然也不好跟玉帝陛下交代。天庭普通权臣，操心一点玉帝家事也是在权职范围之内的嘛。仔细算算，李长寿发现自己如今管的事确实是太多了，被陆押道人的讨天檄文一搅和，完全没了假期刚开始时那般休闲舒适。天庭琐碎事务不必他操心，自有木工处置，但与妖族有关的大事，东木公都会赶来跟他商议一二。与此同时，总归是要分一部分心神在北周，时刻监察妖族动向，顺便记录妖族一些躲藏起来的高手。除此之外，李长寿还要负责与龙族地府联络感情，关注一下某只黑豹被分手之后的独居状况，为即将外出历练的师妹补课，等等等等。还有这修行也是重中之重，哪怕是再忙，该顿悟的还是要顿悟，不然如何赶超老一辈啊？时间不在你拥有多少，而在于你如何去分配。李长寿忙里偷闲，还能够炼炼丹，喝喝茶，做做饭，给云霄仙子写写信，闲来无事逗逗鹅，偶尔还会去棋牌室放松消遣一下，说一点零食零酒。一眨眼又是10年匆匆而过。妖族没有大动作，李长寿也没有察觉到岁月流逝，与灵娥约定的下山之日就这般风风火火地到了跟前了。这日李长寿背着手漫步走到灵娥的草屋前，为了表示对师妹的尊重，这一次他特意出动了本体，并且换上了一身崭新的道袍。时辰到了，收拾收拾，准备上路吧。哎呀，这怎么感觉这话有点不太吉利呢？正此时，忽听屋内响起了哗哗的水声，灵娥急呼一声，似乎是发生了什么。草屋瞬间安静了下去，李长寿淡定地等在那儿，
并未将仙石探入大阵，但是等了一阵儿，就见木板中滴答出少许水滴，掺杂了一丝丝血迹。不出来，我进去了啊！李长寿向前迈出2步。师兄不要，我没穿衣物。师兄，我好像走火入魔了，心口好疼。李长寿有些失望地摇了摇头，转身就走，留下一句：随你吧。草屋再次安静了下来。草屋的主人眨眨眼，这剧本好像跟自己预设的有些不太一样啊。真的不进来了吗？李长寿心底默数，从1数到了36。刚走到那棵柳树下，草屋的窗户就被拉开，灵儿探头忙喊：师兄，我好了。李长寿转过身来，黑着脸：不走火入魔了？哼哼，感觉错了。刚刚只是岔气。李长寿心底一叹，哎，这个丫头啊，自从云霄仙子来过一次之后，就跟找到了靠山一样，师兄的威严大打折扣。趁着这一次历练，也是要把他这个苗头压一压，要不然今后岂不是要翻了天了？